截图呀进城了，不要慌，不要慌，亮亮，提到前面那里来，来嘛，那里来选。你们喜欢哪种？有2年的，有1年多的，还有2只微微打了标签的，那个身上打了标签的都是2年多。5点多钟头那个出门了哈。1个小时走过来的。你要那只2年多呀，姐姐？那只是王爷爷屋头的，有1年多。我看看，好像还有没提完呀？贴了张纸，看嘛是哪个的？陈亮亮屋头的2年，第一只鸡140，成交。好，第2只晨晨。对头，那只鸡有2年多的呀，它肚皮的毛都没得了，给他们稍微便宜10块钱，让他们去杀鸡。好，好。那里有一只黑的，我看看，我给你做出来，都很好，全部都是那些叔叔亮亮们。哎，那个是1年多的，是王爷爷的。你要那一只哈，这一只好重哦。227。师傅165，你买那只做窑洞的鸡是不是？他做了2年多窑洞哎，好，我都收的177。鸡蛋来了，1倍篓鸡蛋，今儿鸡蛋带的多，带了1倍篓鸡蛋。这里还有一只微微，那里粽叶儿有。就是那个亮亮啊，端午都过了，他还打那个多，拿起来看，你看看要不要得？30是2年的，25是1年多的。亮亮10块钱呢，我给你们少了的，直接杀鸡的钱哈，10块钱我直接给你少了的。你要称个重的吗？哎，2年的吗？是不是？2年的都好吃那个鸡，我跟你说，那个花鸡是晚上做窑洞，白天都供起出来耍，乖得很。硬是陈叔叔屋头的2年时间了，127.8块。然后都收你162块钱的呢。那个微微它都是要夹人，小一点的，小一点的。鸡还有3只了。我看那只啊，你打。玉米啊，2块钱1斤。玉米。那个包谷是甜了的包谷，10多只鸡带来，还剩下3只鸡，还有2只微微了。那2只微微要夹人，别个都不选它，刚才把我夹到了。啊！过去那里来，亮亮，你拿回去都带到壳壳煮，很好吃，不要把壳壳刮光了。哦，这只有5斤，这只最大了，它很吃的。看看那只，5斤9两，要149，给你算139，亮亮。这里没炒米？有炒米，那里。哦哟，好久没有搞饭了。那里有炒面。哎，你看嘛，它肚皮的毛都没得了，看嘛，光肚皮了。4斤5两，137，给你少了10块钱，你拿去杀鸡哈，那个。哎，你看嘛，那个鸡它啃肥惨了，然后叔叔他把它的羽毛都给剪了的。好，那一只就给到亮亮一路回去。178，哦，找你80块钱哈。还有2只微微，1只鸡，那里还有点鸡蛋。哎，我们一起的，那是我们50村的小张书记，他今天亲自把村头的鸡提起来了耶。江叔叔，你请称米哈，25块钱1斤，有2年多时间了。我们去捉它的时候，还是从田里头赶起来的。师傅找了，不好意思，蛋没得了。你买好多呀？鸡还有2只了，那2只是1年多时间，只有是25一斤。明天没得鸡了，这袋米哈称了呀？哎，好的，称了。哦，收到了，收到了。还有2只母鸡，2只微微。哎，好，不好意思，蛋没拿到，慢走哈，师傅。来，那里口袋。你称点炒面是吧？没得了，鸡没得了，还有2只微微了，好192，就收你180，好嘛，收你180，不是那个给你除了皮，然后你拿去杀，然后少了你10块钱的鸡钱，180块钱，然后再加上炒米8斤，是不是？好，姐姐你的那里鸡哈，153，对，每个星期来买，吃起新鲜一些那个炒米，1块钱一把，中爷，100有15个。哎，张书记，那个篓儿是给到60个哈。谢谢你们的认可。好的，姐姐慢走哈。耶，那个包裹那个长销啊，那个包裹带少了，明天多带点来哈。那2只微微卖的25，有2年多时间。来吧，微微，还是2只微微，要得，师傅慢走哈。哎，对头，今儿早上他们很早都等起了。小龚书记，今儿要下早班哈。称几个哈，好的。你闻嘛，那个包谷闻起都是香甜的口感。对头，明天我们多带点来，1块钱一把，一个老年人折的
端午节都过了，他还拿起来。你选嘛，你看得起的都选。他那个是正南七北的山上开的野种叶，称哈看嘛也好重。这一只要轻一点，姐姐，我给你少10块钱，你拿起去撒，5斤1两，可以哈。那个要重一些，6斤4两，那一只都要重一点的嘛。好的，161。就算你150块钱哦，150块钱收到了。好，来嘛，最后一只微微要给你减重量的，师傅你放心嘛。袋子那些都要给你出皮的，给你少了10块钱的亮亮，你提到下头去撒。现在才7点18，带来的鸡和微微全部没得了。对头，那些粽叶呀、包谷呀，还有微微那些全部都是帮他们卖。包谷呀2块，香甜糯的包谷。来要粽叶1块钱一把，不行，亮亮慢走。来要粽叶1块钱把，粽子给加鸡蛋125。哟，小乖乖的又来了呀！那我都想要你们的。来吧，我们山上的头茶包谷，粽叶子1块钱一包，8有15张。哎呀，亮亮他非得要过了端午过后拿起来卖，就给他卖5、9钱吧算了。你帮我收了1块钱哈，谢谢。来，给他倒出来。那我来，你来嘛，你来。好能干。来，粽叶5、9钱一把，1把有10几张，5块，3块，亮亮3块5，3块5。那个提了拿起去补。好，给亮亮说慢慢走。亮亮慢慢走。看我又把你们买。又乖。山里边的头茶玉米好吃。称几斤呢，师傅？2斤。2斤哈。哦，现在都只剩下粽叶了。好，把5、9钱一把，红的。5、9钱一把，5、9钱一把，亮亮快来看。5、9钱一把，5、9钱一把。粽叶5、9。5、9钱一把，要全都去。那一把大伞可以。5、9。5、9钱一把，师傅。拿回去煮，把粽子煮来一样香。12把，就收你5块钱，卖了多好走。哎呀，你恁个大鱼，你们也好回去。没得了。他邻居在那儿卖菜。快点打伞来了。你看你衣服全部打湿完了。来，农家菜，那些叔叔、娘娘、婆婆、爷爷自己种的农家菜。4块9。好，来2根黄瓜2块钱。扫码，来。哎呦，农家菜，婆婆爷爷自家种的，辣椒还刷点好的。对，他是从石村来的，今儿早上选择的菜，我们在帮他卖。他最喜欢卖完了。哎呀，就给9块1，都给他算9块哈。半生思索绕半心凉，岁月蹉跎苦味尽，一杯浊酒饮家乡。你看你们2个一身都大缺失，那个衣服水都流得出来。都拿3块钱，都拿3块钱什么？都拿3块呀！哎呀，不要了呀！拿到，快点回去。我们没找打谁，没有，快回去了，快回去换衣服。来，农家菜，来有农家菜，海椒，今儿早上采的，新鲜得很，婆婆爷爷自家种的。只有那样啊，没有，其他的都卖完了。9点半，成功的把东西全部卖完。对，还帮爷爷们买了些海椒。今天好有成就感了，帮爷爷的东西也卖完了，好。卖完了，得到开心时刻。出去。这个既可以装蛋，又可以装钱哈。好，没得了。一共卖了有。他这5000了，4000多。啊。走，我觉得我们村头的鸡带少了，还有今儿的包谷也带少了，鸡长不硬，家让妈妈热吃哈。拜拜了哟，下个星期见哈。不谢谢你。你们，我们走了，放心哈，那个伞我们是有人还的哈，你们不要说我们没人还哈。
我来了，走了，回餐回餐。野菜进城，半天时间都卖了1000块钱。今天挑战把农村不值钱的东西带到城头去卖，让它变成值钱的东西。哎，叔叔，那上面你觉得它还多哈？多的是，他都没哪个拿去。叔叔，你那个兰竹里头的兰竹笋吃得了耶？兰竹是哪个要啊？没得买人要。恁个好的东西没得人要，那些农村不值钱的东西，把它带到城里头去。农村啊，你从自产自立啊，你吃到好多嘛？你看东西。哦，要得要得。那根好安逸，喷香的，尝一下来。有一点点甜味嘞。下头还可以挖一下哈。哦，下头还有。在他们门那边呢。哦。哇，好几斤了哈。飞白，这个小的。那边还有颗哈，背得球，那个。哎呀！卖东西都要有一个卖样，是的，有了卖样的东西才好卖耶。飞白，你走开，哈儿又靠到的哈。来。嘿，2倍，好的，17.35，拿到城头去告哈儿看好不好卖。咦，好热闹哟！他说给你也有去了背去背的。你们去打蕨台桥呀？亮亮，你们田头的那个清明菜呀，那个多，我们扯起去打起去告哈儿看。那些那么多噻，就打噻。啊，要搬个板子就坐到看，不是很难过。哎呀，好热。这个才是纯天然的哟。哦哟，你看那些青米菜长得好好哟，长得都像扑格一样。哎，那块田，那块田，还有下面那块田，那3块田全部掐起出来，怕是要掐几10斤喽。嗯。就像拔草一样哈，呵呵。
我想买开球红的开球花的那个不吃。给你说嘛，城里头的人呢，他都喜欢吃那种喝露水长大的那些菜。是噻，你打过农了呀？是啊。哈，他都觉得那些很健康哈。那个青米菜，你们喜欢吃有花儿的，还是喜欢吃没有花儿的呢？来，我给你看掐得合不合格哈？可以，都是按照那个来掐哈，多掐点儿，掐起了过后，我给你带到城头去卖哈。哇，何亮亮第一名儿，2颗鱼掐了还是很多的，掐了有半倍了哈。走，回家了，回家了。来上称，按了的12.4，来第2倍，11，好6.2，好2颗鱼的来。爷爷，给你好多。快来，出来看称，快来，看你采的好多哈，看好多，3.3公斤。来，蕨菜称哈儿，蕨菜来称哈儿。明天蕨菜、青明菜还有笋子全部进入重庆市场。来嘛，亮亮，你先把钱收到起。好，对，把它装出2个背兜，哈儿何亮亮帮我背哈儿哈，背到屋头去。要得。我把钱卖了，没也挣到钱了噻。就是，如果说卖得好的话，以后那些菜都值钱了耶，都不得变成草草了。赖婆婆家头还有100多斤没卖完，背起去给她到市场上卖了。哎，嗨，几千分了，1千分了。那个啊，赖婆婆，你看你那个杆子是个啥子造型？晓得的。像个人参果一样。赖婆婆该年前拿起卖哈，年前拿起卖的话，价钱要好得多。好，我是个做娃的，起的个他不是很忙着的。我看17.9、18、41斤。胖到还都青椒宽哈。妈，骂人得很，像样了要不得，是说你看把我晒得好黑了哟。山上的野花椒最近可以打的了，今儿我上山去打一杯回去。哎呦，那个是啥子果子哟？那边山上去好多，都是不晓得它吃不吃的。有没得哪个网友认识的嘛？如果可以吃的话，我下回来采点儿。像那种不认识的果果儿，最好是不要去采它。走了。有的网友问木姜子树和野花椒树有啥子区别？今儿我就来给你们看看野花椒的树干，都像狼牙棒一样，全身是刺，所以采野花椒要带上那种专业的工具，不能用手那样子撸它。采花椒太累人了，采得汗流浃背的。终于采满1杯了，明儿市场上又多了一个卖青花椒的人了。回家。
那个位置很像呀，好吗？挨到你摆哈。摆嘛。好。叔叔说那个位置向阳。哎呦。哦。好，谢谢。叔叔说挨到起那个他那个位置摆，那个位置向阳。你有板凳啦？你坐过去，我还有板凳，我在那边你放。哦，这么好啊，叔叔，我自己去拿嘛，在哪里？我自己去拿。哦，好，谢谢叔叔。哎呀，给我一个板凳坐，好安逸哦。去那里燕儿有米色、煎麦、椰花椒，选点不吧？糟了，袋子都搞忘了拿出来。亮亮，我请你个袋子。拿嘛拿了。谢谢你，待会儿买了还给你。没得事。够了，电也没得了。咦，这个怎么弄？这电在那没法的。电是拿在哪？这是哪？师傅，那里1块钱，1块钱，开张卖了1块钱。你这是4块半，再给我4块半。那4块半一下，你真是卖了我几块钱呢？亮亮，5块钱哈，我给你。像个过来了里头不欠我。哎，来。好，谢谢你的。不谢。哎，好，收到的。哎呀，我要去想办法，啷个把那个承充起？哎，看到那个几位那儿几坨。哦，好，那等我去找下看。哎，微微酒意阵阵，欢歌笑语。那花钱啷个卖啊？9块，出气都不舒服了。你买个小鱼干吗？好麻呀。对，那个太难折了。麻烦，对，好麻烦。你称点吗？说的啥子听不到？9块钱斤，9块钱斤，9块钱斤，5块钱斤呐。哦，不得行。你迟点，我抓点给你可以。来，我抓点给你。来，我说的我抓点给你。我说我免费抓点给你。他送给你。啊，送给你。他98了呀。哦，是说不得，耳朵听不到。这爷爷98了，给我讨一下还价。9块，哎，9块钱斤，我买不到。称2两啊，好，称2两哈。糟了，我的秤没得电的了，我来。你们呀？来了，秤来了。我来接哎呀，重庆呢？好，充钱。3块钱，哎，3块钱。9块钱斤。哎呀，那花椒你上麻得很。亮亮，你有零钱没得？我调点嘛。零钱我有好多嘛？你调5块的可以不嘛？可以啊。20块钱的，找你个硬币。好，不好意思啊。慢走啊。这是最平凡的一天啊，你也想念吗？不追不赶，慢慢走回家，就这样虚度着年华，没牵挂。那个反正拖鞋上慢慢的。哦，下一位又接到起，坐到那点慢慢选哈。师傅会说，亮亮快做你的生意，你不帮我夹弄啊？没事。我还说啷个恁个多人在那儿围起，那是在啥子哦？豆豆儿。哈哈哈哈。
几块呢？哦，那个吃米米很好吃哦。那个光吃米米的嘛，安逸些了。你们见到过那种四季豆没得？只吃那种米米。来了，花椒。娘娘选嘛，坐着去选花椒。选花椒那个人麻，几块嘛？麻人的很。这个8块，我称1斤，我拿去弄点花椒。2块8块不得行，我们都是卖的9块钱一斤。你闻嘛，你上一个嘛，麻得很。我待会儿给你称旺点嘛。好，娘娘，哎，你坐着去选嘛，称点不麻？麻人得很，麻人得很。你拿一口子，嘴巴头上嘛。选点哈，选点哈。像样了，要不得是说你干把我晒得好黑了哟。黑了，是。但是生意还可以，那个位置。我想都是看得准，是说。那个节的10块钱。哎呀。慢走哈，美丽。现在这个花椒好不好卖吧？为了做我们视频组就打来卖。你视频圈有吗？有啊，你看我卖不出去啊，那个办法。打个要嘛，关键是买的要啊。视频圈哈。啊。今儿下午我来找你，我留个电话，留你个电话。哎，9块钱一斤。哎。慢走哈，姐姐。100多花椒终于卖完了。现在又到了最开心的时刻，数钱。刚才清理了下钱，那杯花椒一共卖了有70多块钱。回家了。哎呀，走了。春天的味道，啷个大家都不来尝一尝呢？开摊了，请了的羊儿有米吃。今天把家乡的土特产带到重庆野水沟菜市场来卖。我只卖10大哥，我们那个蕨台，你觉得卖好多钱一把呀？8块钱斤最低卖8块。好的，最低。好，定价8块。8块。好，来一把哈，谢谢。好，慢走。要不要看下我们的米嘛？我们家乡的米很香。好的，慢走。蕨台开张了，卖了8块钱。价钱少一点。价钱没法少，这个价钱在我们家乡都是卖的10块钱一斤。这个8块钱一把，昨天才从那个打米房打起来的。还有点的。炒米4块。小姑娘。哦，好的，看到了。好，美女慢走。好的。蕨台8块钱。来8块吧。8块钱一把。哎，好的，师傅慢走。他们说对面的那个亮亮今儿不摆摊儿，摆到他摊位上去。你看那锅子看看。有，哎呀有，你看嘛有。机器出来的，像厂头弄出来的。好了，我买点儿。要得好。啊。不得行，我们在我们老家的价都是这个价，炒米。4块钱一斤。4块。一下称了呀？我把称拿来。你那个米弄得好卖多了点的嘛。来了，称来了。炒米那个是也很好吃，8块钱一把啊，价钱好，51块钱。多大点来呀？我今儿第一会儿拿来告。啊，我隔1个星期的样子又会来的，亮亮。慢走哈，姐姐。新鲜大米，农家自己种的打的。我没看到，我你看到那个好多人嘛。你看嘛，那个米新鲜的很，4块钱一斤。你闻一闻它的香味儿，是不是能够闻得出味道？对，我这边闻。
称2斤，好的好的。哎呀，我看你农家打的，自己打的面，10块钱得不得行？要得。要得，亮亮好噱头。好，给你称旺旺的。好的，谢谢谢谢。不谢不谢。好吃又来买哈。好，慢着。那一抓手上的粉粉都有的，那个米淘起出来，那个淘米水都是奶白的，那一袋是别个订了的10斤，他要称2斤哈。好，慢着哈，姐姐。别台，哎，现打的面4块钱1斤，亮亮，你看一下那个米的品质了来，新鲜。口感吃起来软软糯糯的，好吃哈，我多买点回去。你可以先告告。买那个泰国米好难吃啊。我们那个米绝对的新鲜，昨天才从打米房打出来的，哎。也是新米啊。好清爽。对。我喜欢蒸素。哎，好，20。好吃哈。哎，好，哎，好，慢着哈。好吃哟，下回又来。哎，好。嘿，没想到炒米恁个受欢迎。那会儿带少了，下次多带点来。米房打出来的，对，一样的，新鲜得很。冲到那一点儿，你都可以放心的买。好的，收到了。哎妈，你拿回去告下儿看，你吃起绝对的好吃，煮饭那个屋头都能够飘得到米香味儿。那口袋装了好多。哦。那个口袋装得多哟，还有大的口袋。大的还是？大的哈。不，在农村种过的那种米，你都晓得，那个米好吃。这会儿买一称回去告下儿看。我买的是也菜也在家里买的。这米新鲜放心大米，师傅，你看我用手一搓，它都有那个米粉粉在手上，绝对的新鲜。好，谢谢你，叔叔。给了，看起来瞬间都变得嫩嫩的了，又新鲜了。那下割出来都看起有卖相了哈。好吃啊！哎，好吃！娘娘都是回头来买我的了。快，10块钱。哦，好吧，10块。自己种的是？不是种的，山上采的，那是山上采的，野生的。8块钱，4块钱1斤，就说农家大米很放心的，你放心的买，吃了你绝对会回头来找我的。你看嘛，我们那个手一搓下去，它米粉粉都留在手上。可以啊，那个米看起能够闻得出米香味的那个。我的还有人好吃嘛，我说来多买点4块。软软糯糯的那种，农村那个打米机没得办法去得很干净。打米机我晓得。对头，就是那个缺点。30块钱得不得行？啊，我再给你装点儿。啊。差20块钱嘛，看新米好便宜嘛。新米啊，4块。哎，好。买米蕨菜。好，慢着哈，亮亮，好吃又再来，能够闻得出米香味儿，新鲜，那个米新鲜。哎，好。香米的那种长相，有点像，有点不像我们这里那个。那个香米长相。称10斤吗？10斤。嘿，10斤。手机付款哈。慢着哈，师傅。那点都是那点了。我称号就好做。要去走。如果好吃我那个嘛。我也在想，好吃我也想还要买一样。我们加个微信。好的，加个微信。加个微信。哦，好，收到了，亮亮。哎，好，慢着。
29嘛。29。这是不好吃的都在微信里面告诉我哈。好嘞，去了。好谢头，慢着哈姐姐。我还说那个蕨台先卖完了，结果那个蕨台还剩4把，米反而先卖完。这个春天的味道，啷个大家都不来尝一尝呢？新鲜的春天的味道呀，好吃那个蕨台。好，慢着。好，最后2把，最后2把。自己去采的。好，慢着哈，美的。哎呀，卖空了，卖空了，心头的压力都减小了。数钱，数钱，又到了最开心的时刻。带来的100斤米，还有10把蕨台，一共卖了400多块钱。卖完了，开心回家了。